源于秀姑峦山东侧，拉库拉库溪带着中央山脉最高峰蓄积的溪水，流贯玉山国家公园东部一大片高山深谷，孕育出深邃神秘的山水森林和虫鱼走兽。溪流两岸各有一条八通关古道，串联起清末至今100多年来的历史烟云。10几年前，一位女性研究者循日据古道进入有熊国的国都大分，捕捉细放台湾体型最大的哺乳动物进行研究。事隔10多年，黑熊妈妈再次来到大分架设陷阱，把她捕捉研究黑熊的本事传承给年轻一辈的研究者。在这个秋阳闪闪、山林里诱人的果实即将成熟的季节，等待黑熊现身。在此同时，聪明的台湾黑熊说不定也正在传承躲开陷阱的本事。黑熊妈妈大分追熊进展到即将与黑熊面对面的阶段，研究者和研究对象新一轮的斗智正在悠远原始的山林里酝酿。在有熊国的领域里，研究团队摆开阵势。10多年前人熊斗智的精彩好戏，即将由第2代担纲演出续集。究竟是陷阱的诱惑无法抗拒，还是黑熊识破了美食背后暗藏的玄机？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吧。不到了，7点06分，然后再半小时就可以到营地洗棚棚了。如果太阳能发电没有坏的话，哇，接到古道了。这个路怎么那么平啊？有吗？有呢，有呢。终于来到熊妈妈的家了。啊，大分。过这个溪之后就会上大分桥。对吧？是我们快到了，是吧？在15分钟就到了，差不多就是到了。这有没有近乡情怯啊？归心似箭。归心似箭。OK， 那我们就要小心一点，因为晚上出溪啊。好。小心会滑。知道？可以。从多美丽到大分之间，长长的一段大崩壁，让大伙儿高绕低切，几乎忘了古道该有的面貌。但是，却也让我们从黄美秀老师酷酷的求好心切的印象中，看见他说学逗唱，带动队伍士气的另一种形象。没想到，不知不觉中，5、6个小时的攀高爬低已经到了尾声。当初预告最辛苦的路，似乎没有想象中困难。大分近了，熊留下的痕迹代表的意义似乎也更具体可及。这株土肉桂的枝叶明显被攀折过，树干上还有熊留下的爪痕。平常不愿摸黑的黄老师，还是在夜色中仔细地观察雄鸡。过了吊桥，家更近了。这座桥是进入大分的门户。2000年8月，比利斯台风几乎把旧桥摧毁。台风过后，黑熊妈妈抓到黑熊比利斯，做完行值测量、抽血采样之后，顶着风雨钻倒木过滩方，好不容易下山，却因为当时通讯不佳，被当作失踪人口，中途和搜救队相遇。家越来越近，以前种种又逐渐浮现。这个里有结不少果子哦。好了，什么人？基本上有人出来迎接。好的，到了吗？到了！喂，熊！喂，跑步带杀生，吃到家了。煮好饭等你们了，耶！上面打我去我。老师剥熊煮的，大厨下厨的。是。
你们吃了没？还没。哦，辛苦辛苦。我不是叫你们不要等我吗？没有啊。太好了，太好了，太好了！热的饭，刚好的。20啊。我们到了，大分到了，大家摸黑摸了也蛮久了。现在是8点，8点到大分，比上次好多了。上次是半夜，好像12点多还1点，记得。哎，辛苦了，没有，谢谢啊，加油。Action off！感觉老师很雀跃，像只小鸟一样跳来跳去。走3天了，难道你们不高兴吗？终于回到老师长期做研究的地方啊，也是一个重要的据点。再来就要在这里跟熊玩捉迷藏。叠对叠。好，休息。这边其实世外桃源，这几天你们会乐在其中的，不用像中央大众走这样子一直走。对，哎，好，快让老师进去。好，老师，那你休息。好，大家辛苦了，谢谢大家。谢谢老师。哇，真的来到大分的话，其实真的非常愉快，非常高兴，因为再来就不用非重装走太多路了，我们就会大分为一个据点啊，那跟随着老师的脚步去追寻这个黑熊的足迹，那看能不能有机会看到黑熊啊，因为在大分的山区的周遭有很多的青冈栎，现在应该慢慢的结果，所以我们应该有机会好休息一下了哦。好，休息。虽然不是第一次到大分，但是被黄老师那股欢乐劲儿影响，大家的情绪都相当高昂。山屋里粮草食物堆满桌，既像过年，又像要喂饱我们这群贪吃鬼的中原普渡。其实2支队伍阵容庞大，我们食物几天内就会消耗完毕。已经有另一支补给队正在采购粮食，还背着我们拍摄用的电池，准备出发来到大分。就寝之前，黄老师召开工作会议，原本的返乡度假心情马上转换成战斗模式。那种马上就会和黑熊面对面的紧张气氛，连拍摄团队都受到感染。没事了，再见了，还是有用了。这样好比较。你可以把它压缩一点。你要背，我背好了。一个人背就是了，好了没？那个人还在弄急救包哦。铝架，然后小背包，恁几个要去远足了，是安那？那个中国熊调一个小背包过来，不要全部都一个人背。整个采样的装备，我们就一整包，这几天就带那一包就好了。不同的 size。今天的装备就是陷阱，那接下来我们做陷阱需要架木头，所以我们就带锯子啦、刀子、螺丝嘛，有一些螺丝要锁，所以带一些扳手跟螺丝。那其他当然也，要是运气好，这个时候熊也许会晃到这边来，青冈栎还没有完全过熟，所以我们就也许也是会捡到熊的排遗。那这个时候就带酒精，带采样的相关的器材，那这样子我们可以检定 DNA， 知道个体是谁，甚至性别。那同时这些排遗也都可以做健康检查，所以一系列的这个采样的溶液啦、管子啦，就都装在里面。这些小东西就都装在这里面，因为到时候找不到。OK 吗？但是我们还是有2把啦。我刷到我的花了，可以啊。来到大分
地区过了大分吊桥，开始听到轰轰轰的声音，就是拉库拉库溪的溪水声音，持续不断，从早到晚。拉库拉库溪发源在中央山脉，一路流经花莲出太平洋哦，是一条源远流长的溪流。那像整个大分地区大环境来讲，其实跟拉库拉库溪非常有关系哦，包含这边整个行政中心也好，或者说附近的原住民部落也好，大概都是居住于这个拉库拉库溪的河街台地。那目前在大分山区这边主要有分4大台地哦。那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是第4个台阶哦。那在这第4台阶又分3个平台，每一个平台都是用石头砌起来的波坎，然后围墙非常的厚实，非常的漂亮哦。那虽然现在很多建筑物看不到了，可是我们看到这厚厚的石墙，就可以想到过去的规模，还有过去他们在叠石方面的功法，其实是非常的扎实，充满艺术之美哦。那现在大分山屋前面这个位置就是过去的住宅所，大分住宅所最主要的一个建筑就是在这个地方。那在住宅所的旁边，这里就有一个交易所。那交易所主要就是大分附近都有原住民的部落。那因为这边算是非常热闹的地方，所以原住民可能会拿很多山产来到这边，包括一些像盐巴啦等等生活必需品，所以他们会从四处的部落来到大分这个地方。在住宅所后面还有仓库啊、酒保等等设施哦。所以这边以前真的还蛮热闹。如果打开过去的旧照片来看，在大分这个地方非常多栋的建筑物都是木造块木建筑。虽然你现在看不到建筑物了，这边走一走，从这个平台可以看到一些蛛丝马迹。那我们现在往上到第2个生活平台看一看。现在就是沿着这个斜坡上来哦，从第1平台然后到这第2平台。那第2平台其实这样范围一看就非常的宽阔了哦。这个第2平台遗址非常平，旁边叠砌的厚厚的石墙、波坎，还有一些阶梯哦。那第2平台在过去就是生活平台，现在有芭乐树那个地方就是俱乐部，然后这边还有宿舍，有警官的警守的宿舍就在这个地方。那这边比较特别的地方。就在这个区域，那个地方有木工作坊，还有豆腐小屋。那这豆腐小屋，这一定要特别提一下，因为我们之前有访问过过去住在大分的日本著名道元先生，那他有提到就是这个豆腐小屋哦，是过去这边的女孩子、女人们聚会的地方，就等于是谈天说八卦的地方，就是在豆腐小屋哦。那豆腐小屋除了做豆腐之外，那在做豆腐的过程中还会做豆浆，所以他们小孩子特别喜欢来到这边。一个是热闹，第2个是有食物可以吃，因为妈妈都在这个地方嘛。道元先生说，那时候小孩子最喜欢来豆腐小屋了，就最热闹，所以这边也充满着小孩子的声音哦。那现在后面我看到一个铁皮屋，这是后来黄老师那时候做黑熊研究的基地哦，现在只剩下一个屋顶在蕨类之中哦。过去他就住在这个地方，所以这边一直在变化。这边还看到一些水泥的遗迹啊，哦，也看到了，已经被拿到这个石墙里面，这要小心走啊！哇！这还可以看到一些艾子哦，这应该是被捡起来的。哦，石磨，石头做的磨，这就是做豆腐最重要的工具哦。黄豆啊，豆子放下去磨啊磨啊，可以先磨出豆浆，所以做豆腐过程中有豆浆可以喝。那这个还有一些破碎的石块，这石磨破掉了，还蛮可惜的。好像一块一块的，因为这都是过去留下来的历史，有点可惜。日本人的传统是比较男尊女卑的哦，所以女孩子平常可能说话的分量比较少的，比较小。一些警察的女眷常常会来这边做豆腐。那做豆腐的过程中，大家可以畅所欲言。所以以前豆腐小屋这边应该是非常热闹的。那听道元先生说，当时生活不是很方便，所以很多东西都要自己做。像肉的话，可以跟原住民去交换。那主要的一些蔬菜啦，大概都是自己种，还包含一些水果。所以当时在这附近呢，都有栽植了一些水果哦。
那像他们日本人特别喜欢吃豆腐，那因为豆腐可以做各式各样的料理嘛，所以他们女眷会几天，然后就聚集来一起做，那做好的话就分享给大家，这样一起来吃。那当然到过年的时候，他们还会做那个年糕，日本人也是很喜欢吃年糕，来过年。所以在过年的时候，这边也是会非常的热闹哦。绵延连续的新高山脉，千山万山脚下的大分，八通关道路上的要地。这是一位在大分度过少年时代的道元启二老先生口述的大分小学校歌。地势险要、机能完善的大分住宅所，素来有东段首都之称。光复后，林业单位以原有建筑设置管护所。1992年，一场无名火把旧有建筑几乎全烧毁。1998年秋天，博士生黄美秀和布农族助手来到大分，以当地的木料、捡来的铁皮搭建起工寮，充作黑熊研究站，也是黑熊妈妈在山上的家。台湾黑熊的野外捕捉细放调查，就是从这座简陋的工寮开始。2002年，育管处盖了座钢骨铁皮的太阳能研究站，黑熊研究才有个像样的基地。这是日本警察道元启一郎的家庭合影。道元启一郎于日据时期来台，在八通关古道大分住宅所任职，长子留在日本念中学。次子道元启二5岁时，和妈妈一起从神户搭高千岁号客轮由基隆上岸，经过几天舟车辗转抵达大分。在大分居住期间，弟妹相继出生，哥哥战死南洋。12年的大分岁月是道元启二难忘的记忆。离台多年，仍不断透过台湾友人打探大分种种。1999年，道元启二在育管处安排下，搭直升机重回旧地，也为台湾的古道研究、大分的聚落旧貌提供第一手资料。2008年 ，MIT 台湾志工作团队赴日本名古屋探访高龄80的道元启二，他重回神户港回忆赴台情景。这位日籍大分住民曾经写下：“大分永远是我的故乡。”看到过去的黑熊研究站已经倒塌了，只剩这个屋顶这个镀锌波浪板哦，这样看到就知道黄老师以前他们研究其实还蛮辛苦的，因为像跟新颖的大分山屋来比的话，过去的真的是简陋而且克难。黄老师在这里度过了好几年的岁月，研究的岁月，我想这边应该充满着他很多的回忆啊，不管是欢乐、悲伤、失望，可能我都埋藏在这个屋顶的下面了。它这边多了好几棵的芭乐树哦，那树上结了很多的芭乐，有绿色的，那有一些比较黄的，那黄的这边掉到地上，那在地上也可以看到很多水鹿的排遗，表示水鹿应该常来这边活动哦，都是觅食，应该有来吃这些芭乐吧？你看这都已经黄了，然后这个芭乐看起来很可爱，都小小的，都不是很大，因为在这个山上应该是没有人来施肥。所以它长起来小小的，这味道不知道怎么样哈，请可以来吃吃看。这掉到地上都已经黄掉了，因为上面都是绿绿的，结的果实还真的蛮多的，就蛮好奇的，里面是什么样子，然后口味什么样子。是红色的，所以这是红心芭乐，还蛮好吃的。很甜，哇！这水鹿一定喜欢吃的，哇，好吃。虽然小小的哦，没人照顾，可是它就掉到地上的果子的话，第一个它颜色很漂亮，都是红色的。那第二个是口味，很甜呢，哇！这有10几颗，这应该是过去有族人啊，布农族人他们回来这边住，是不是他们种的？不晓得，可以再问问看。不错，这芭乐还可以补充维他命呢。算一算，不少哎。那种了有超过10颗，这很多，这应该都后来长出来的。
有意外的收获。OK， 那这个就是第二平台。那我们现在可以到最上面、最高那个平台去看一看，那边视野应该是最好的。这个坡道非常的宽诶，这上来哦，非常的宽。然后看到这一片果坎啊，砌得非常的工整，非常的漂亮哦。这个可以看到过去的木头。那这边有个卡榫接的那个洞，哦，这个应该是当时遗留下来的。不过现在这边这博坎上面都长了一些树了哦。那这个树上面很特别，就是都长满寄生植物哦。我们可以看到都是桑寄生。那桑寄生长得小小的果实啊，很多很多。那这个是啄花鸟最喜欢吃的，我们常常会听到啄花鸟在叫的声音。那有看到红胸啄花，不知道有没有绿啄花？那啄花鸟就来吃这些果实，然后再把它排出来，又帮它传宗接代。这个树长满了桑寄生哦，这边的生态也蛮丰富的哦。那这边还有一棵青冈栎。那现在来到位置最高的一个平台哦，就第3平台。大家看它的面积范围就非常的大了。而且这边视野算是最好的、最高的，这边就可以俯瞰第2平台，还有前面住宅所那个平台。那边就是拉库溪的溪谷。那因为这边算是一个制高点，所以当时在后面这个位置，就是在大分这边最高阶的景观的宿舍官舍，就是在这个地方，因为它位置最好。就像我们现在盖一些所谓的豪宅啊，都是在一个景观最棒的地方。那这边有当时遗留下来的遗迹，哦，这边，哦，都是铁线，这就跟我们看到吊桥、铁线桥的一些铁丝啊，就很像，就类似这样捆扎的。像这边这种捆扎应该是可以拉这个屋顶啊，或者说固定那些屋舍，哦，会用这个来固定的，这个还留着，所以这个历史都非常非常的悠久了哦。那其他的木构造大概都不见了。那在这个第3平台这边会有一栋，当时是在整个大分地区哦最大的一栋建筑，就是在这个位置。这边就是过去的武德殿啊，武德殿就是过去日本人练剑道还有练柔道的地方，它是一个非常大的块木建筑。对这边特别熟悉，因为当时我们到日本名古屋访问道元先生，他有特别提到这栋建筑就是由他爸爸规划设计建造的，就是道元启二先生哦。那现在也只剩下这些蕨类长在上面了。那这个武德殿它是一个多功能的建筑，那除了他们一边是练柔道之外，有榻榻米练柔道，那另外一边就是木地板，就是打剑道的地方，所以这边算是他们类似一个运动啊、健身还有竞技的地方。但是后来它的功能性呢是越来越多，因为当时在这边哦还有放映电影，还有落雨啊，所以这边是很热闹的地方。登山健行的人也会来这边借住，还有每年行军的军队也都会住在这个地方。古道沿线有很多警察驻在所，那当时警察他们要来这边练习柔道啊、剑道，都会集中在这个地方，所以武德殿当时在这边来讲，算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建筑，算是一个多功能的一个场所哦。那现在看到也都只剩下一个平台的地基了。现在在这边可以随处看到水路的排遗啊，一颗一颗的，表示这边现在已经变成水路的乐园了哦。已经看不到过去人在这边练柔道啊、剑道，然后在这边看电影。除了现在的登山客还会来到这边，现在人烟算是比较稀少，所以野生动物慢慢就靠近。所以可以看到到处都是水鹿的排遗啊。那听说以前这边后来草长很高嘛，那后来就水鹿来这边会吃，把这些草都吃掉，所以会形成这样一个好像草皮的这个景观。这都是水鹿的杰作哦。那这边再过来啊，那从外面看。它就是感觉一个很坚固的堡垒，因为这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也可以说有一点点军事的重地啊哈，在整个大分这个地方的弹药库还有枪械，就是放在这个地方，所以它这边就是用很厚、很高的这种石墙哦，把它围起来的。它这边也是一个阶梯引道上来哦，你可以过来看，哦，这上来，因为它这个就不是直接上来哦，它这是有转弯的。哦，从这阶梯可以上来看。
哇，你看，这是一个非常厚实的堡垒啊！你看这墙啊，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厚哦，比我的手打开都还要宽，而且很高。那他进来以后呢，就直接走进来，因为可能是为了防御吧，他不是直接就到，他是进来转一个弯以后，到这边右转弯，哦，就可以看到过去的大分弹药库哦。这边的建筑，前面的看到的建筑都是用块木造的，那只有这一栋是用水泥做的，因为它是弹药库哦，里面放着弹药啊、枪械，防御就非常的重要，所以非常的坚固。那这边有看到通风的地方，哦，这是通风口，就是通风口哦。那这边过来的话，应该就是门的地方了。哦，这可以看到门。这弹药库还是用，虽然是水泥的建筑哦，可是它这个门还是木头的，它里面是木地板。哦，这是木地板。那刚刚有看到一个通气口，就是下面是可以通风，所以可以保持这些木地板的干燥，让它保持比较久。那如果住过日本式的房子，都有这样的一个设计哦。那里面这边，过去的资料显示，就是有很多的火药啊、炸药啊、枪械啊，都是放在这个弹药库哦。那这边就很明显的，这个应该就是枪架。当过兵的话，应该都看过这种在军械室里面就这种枪架。哦，那这个地方有一个凹槽，一个凹槽的，这就是放枪的位置，就是枪托会卡在这个地方，哦，这样一把一把，所以那时候可以想象一下，那时候应该是一整排的枪啊，哦，就是挂在这个地方，那有各种形式的枪哦，在这个地方。我们的木头因为在这个室内，所以保持都还非常的好。屋顶也是木头的。那这个弹药库其实从外观看，它并不是说非常非常的大，但它周遭哦就是层层的防护非常的好。那大概是这边是分2间哦，这一间应该是放枪的，那这边隔壁还有一间，那可能就放其他的军事的东西啊。那这边可以看到用的材料啊，真的是水泥的。那里面这个我们现在说钢筋水泥，但以前不知道是钢筋，但是可以看出它就是用这个铁哦，就是非常坚固的。那上面天花板都是木头的，那保持的还非常的好。那最上面屋顶的话是铁皮镀锌波浪的铁皮板哦，保持的还不错。那这弹药库过去除了警察会使用之外，因为在这附近很多部落，有很多原住民，尤其是布农族的，那他们有时候要打猎的话，是可以来这边借枪的，可能来这边登记，然后就可以借枪出去打猎这样子。对，现在看到这栋最后面这栋就是大分弹药库。弹药库是1992年大火之后仅存的完整建筑。从规模和建筑坚实的程度来看，大分的地位相当重要。1915年2月，布农族人曾对大分发动奇袭，造成1名远警死亡。3个月后，布农抗日英雄拉和阿雷和阿里曼2兄弟率领50多位族人袭击大分住宅所，造成12名日警死亡，史称大分事件。事件过后，日人敢于路途隔绝，无法有效治理原住民，日据八通关古道因此开辟。我们在弹药库、住宅所遗址漫步怀古，听红胸啄花、红嘴黑鳖叽叽喳喳，等着阳光照亮大分山屋。黄老师的研究团队已经出发去寻找适合放置陷阱的地点。到大分的第一个清晨，黑熊团队展现出和我们等级完全不同的行动力和战斗意志。搭陷阱我们不会，但好奇心驱使我们扛起摄影机赶上他们。大分住宅所布农语为打训，意思是有温泉的地方。1911年设置，1916年大分事件后撤废。1920年12月，随着日据八通关越道路开辟重设。1944年日本战败后废止，编制警部补1名，巡查12名，警守13名。附属设施有高等小学校、番童教育所、番产交易所、酒保、武德店、招待所、诊所、养蚕指导所等，规模之大，有东段首都之称。
在这里。味道如何？好，有点这样子的原则，是因为顶正在这里，然后另外一个是面往塞谷的路，所以然后这边是平的，你陷阱要下的四平八稳，地一定要平，木头才好下，所以我不会朝那边，我就只会朝这边，其他不可能，然后就说。我要把木头引到陷阱那边去，枯木，我们不砍树，然后跟大腿差不多粗，长大概2公尺。你是女生吗？是，我是学区的女生。那你的弹簧就要弹这边，但是它的工具刀瑞士的工具刀你不拿，你是。你有工具刀，你是带耍酷的，是不是？没有，我只是觉得怎么可以人输给工具输这么多呢？所以才会吃到这工具。对啊。好吧。所以我们这个行业不赚钱，别的行业都没在赚钱。然后郭小姐要上紧，要上对，那个所有的螺丝都要上紧。主要是小。突然间，整个大分的山区热闹起来了。那现在整个黑熊团队动起来了，大家要分工合作啊。那可以看到，去捡木头的捡木头，然后扛木头的扛木头，而且女孩子一样，就是要扛的那种已经枯倒的木头，一根一根的这样扛过来。那还包含很多原住民的朋友、原住民大哥哦。那他们也帮忙在锯这个木头啊，感觉好像在山上盖一栋小房子哦。那老师就像一个建筑师或者在工地监工的工程师一样哦，指导每一个怎么样去搭设这个陷阱。那因为搭设陷阱有很多细部要非常注意，因为这个要搭设好，就是希望能够毕其功于一役哦，一次就能够捕捉到黑熊，所以要想得非常的缜密哦，跟黑熊斗智。那老师因为在美国有受训有学过，所以把这个经验就是移回这个台湾。那在跟原住民朋友交换过经验以后，在过去曾经抓过15只黑熊啊。那这一次又来到大分山区，那也希望老师他们能够顺利捕捉到黑熊。来，把它推过来就好。1、2、3。没有这个，对，你先把这放掉才能。你讲，我就说，来，这个，1、2，哎，我可以这样子啊，对，这样子啊。我喜欢你可以把它弄好，可以把这个箱弄好，没关系，没关系，到时候点上去比较顺。同学，没有煎，没有削怎么打？对啊，我以为他俩跟我就已经好了。我想说，怎么头怪怪的？啃一啃啊。这些木头都是要就地取材，因为我们也不希望因为架一个陷阱，然后破坏当地的环境。那所以就地取材其实都是这些自然会分解的一些枯树干。不是。这样，哎，掐！力气很大，它是枯的。对，对，这边叫太短，它只要能够卡住就好。对。因为这个树是这样的。没有，用树，用拼，不要再。
做陷阱会是环境？要抓熊选择的环境，第一个要选择有熊的地方，所以我一来其实就看这边的青刚力有没有结果。接下来就是选择熊可能会出入的地方，大的地方选好了之后，再来考量小地方。小地方就要选择这附近够不够平坦啦，这棵树够不够牢固啦。不要熊一旦被套住之后用力挣扎，就把那棵树连根拔起带走啦。那另外一个是注意它的洞口，那要谈方位。那方位其实就是要尽量顺着熊的路。然后你现在样数202，样数202，然后 GPS 是030，031。好，那我们就拍张照好不好？对黑熊团队来说，这一刻意义重大。毕竟在此之前，团队里也只有黄老师真正架过陷阱，难怪大伙儿会在完工的陷阱前面合影留念。制作陷阱是黄老师从国外研究者那里学回来的，回台之后和布农族伙伴针对台湾黑熊的习性改良，直到现在还是能看到黄老师和布农族大哥眉来眼去，用肢体和眼神交换做陷阱的想法。至于做陷阱的细节，我们就不细数，免得有人傻傻的想来抓熊。倒是郭熊，接下来就看他挑大梁做陷阱了。大分殉职者之碑位于过大分铁线桥后的月岭道路旁，碑体由天然形状的石材制成，下有卵石台基。石碑并未题注立碑时间、事件概要或殉职人员姓名。学者推断，应该是八通关月岭道路第2期筑路工程殉职人员的纪念碑。据道元启二先生回忆，当年这里有一座木造小亭及石造地藏菩萨像，是大分人送往迎来的地方，有大分玄关之称。来调位置。这已经挖好洞了。终于完成了，在屏科大野保所台湾黑熊研究团队大家通力合作之下，大家有点手忙脚乱的，可是还是忙中有序啊，把第一个陷阱做好了啊。他们都是利用枯倒的一些木头啊，来做了一个陷阱。那这个陷阱做完以后，对黑熊团队来讲算是蛮重大的一个意义啊，因为这毕竟是累积了酝酿了很多年，那终于有这个机会，再来到大分山区，能够来捕捉这个台湾黑熊，做更深入的分析研究，累积更多的资料，让我们更认识这个台湾黑熊啊。那包括它的习性，或者说它的一些生态行为。走了3天啊，几乎是披星戴月才走到大分啊，真的是一个遥远的地方，然后来搭好这样的一个陷阱，不容易啊。那希望能够顺利的抓到台湾黑熊。像这样的陷阱是怎么样学习，经过怎么样的改良？这样子的陷阱其实是欧美地区用来抓熊公认最典型的做法。原则上方法其实跟我们在美国用的方法其实都差不多。开始抓熊其实也是来到大分，那也包含了参与的成员，也包含了今天我们16年再邀请他来的魏大哥。那个时候其实都是有狩猎经验的这些前辈或者布农的原住民帮忙。我们10月初就上来了，可是我们却共了2个礼拜。那接下来原住民大哥就说了，他就差有一句话没有讲，你到底会不会抓熊？就差这句话没有讲而已。那接下来就说就会有各式各样的声音。那我们邀请他也是希望他把他的经验跟我们做分享，所以
美秀，我们不要每天去寻陷阱。那我们猎人接下来就有壁垒分明的感觉。我们猎人，我说的是现在都有点开玩笑，不过真的那时候的状况是这样子。我们猎人其实不会每天去寻陷阱。因为台湾的动物很聪明，你们美国的熊很笨，你每天去寻陷阱，人的味道就会留在那边了，所以当然抓不到熊。没事，我们1个礼拜就去抓熊，或者说我们不是有麻醉枪吗？我们这次有带麻醉枪上来啊。我们每个人枪法都很准，为什么要10手20个陷阱守株待熊，然后熊又不来？要等到什么时候？干脆把麻醉枪给我们，我们枪法都这么准，比你还准，只有你没打过猎。那我就说，熊在陷阱上1个礼拜，谁有办法保证那只熊不会受伤？那挣扎个1个晚上，也许还不会造成什么太大伤害。因为我们过去抓的经验，其实也很少有皮肉伤。好，所以1个晚上也许没有问题，因为我们每天寻陷阱立刻麻醉，一大早。那你现在1个礼拜去，有谁可以担保熊不会受伤？甚至万一出了什么意外，是来研究他们，还是来伤害他们？我们自己可能要思考。所以这些大哥就觉得好像也有道理。其实都是一种沟通的过程，在大家都很想抓到熊的时候，尽力而为这样子。所以后来其实也是每天去寻陷阱，列那个麻醉枪也没有让大家带出去，就是按部就班。那接下来过没几天，我们就开始抓到熊。那一旦抓到熊之后，就1只、2只、3只、4只这样子。所以我们那时候10月25号抓到第1只熊。所以我们目前的状况也是做这样的铺陈，就是等到11月再启动我们的陷阱。10几年前，布农大哥看黄老师的陷阱就是不顺眼，他们认为麻醉枪直截了当，何必设陷阱？就算设陷阱，也不必天天巡视，免得黑熊产生警觉。但是狩猎和捕捉细放不同，研究者抓熊更得确保人熊都安全。台湾地形崎岖，被麻醉的熊万一掉落山谷溪流，难免受伤。频繁的巡视陷阱，也是为了避免落入陷阱的黑熊挣扎过久，伤害自己。透过沟通，还是以对研究对象影响最小的方式捕熊。随着黑熊一只只落入陷阱，安全放回山林，布农大哥对黄老师的做法才完全认同。大分铁线桥又名12号桥，海拔1260公尺，是越岭道过鲁伦棱线到拉库拉库溪右岸的最低点。兴建于1920年秋季，快木阻力的桥门，木质纵梁，桥长100公尺。桥面距离溪底大约50公尺，是当时进入的门户。2000年8月，贝利斯台风造成吊桥东侧桥门倒塌，桥面部分损坏。2003年底重建完工，命名为大分吊桥。比较 open 一点，然后这个真的类似是这样子。再把那个钢拉色盖起来。对，但是因为我们等一下要 open， 所以现在要试看看。可以啊，你来试试看看那个木头影响怎么样。哦。我觉得下陷阱就是要跟动物斗智啊，有很多 make up 啊或者小细节都必须要一直考量。之前都是看老师教，或者是老师在旁边就直接指导嘛，跟第一次碰到问题，然后自己去处理解决那种感觉，当然就是很不一样。因为最主要就是我们还是希望第一次就可以抓到熊，因为之前我没有经验嘛，对吧？而且老师修完之后，陷阱的感觉确实就不太一样，因为旁边都是其他人一起合力，我觉得他们真的很厉害。当我很专心的在思考这边要怎么摆的时候，他们咻就把这些陷阱全部都弄起来了，而且等到我现在回头一看，就觉得哇，好工，就看起来很坚固，这样我觉得很棒啊。所以我觉得有一个团队一起做事，真的是蛮快乐的。郭熊的第一个陷阱，
那是黄老师指导、布农大哥帮忙和队友协助的成果，对黄老师来说意义深远。做黑熊研究近20年，第一次有比自己年轻的人完成陷阱，台湾黑熊的捕捉细放传承有望。完成后，众人马不停蹄。以黄老师的经验，一天架4个陷阱已经了不起。他得带着这个边做边学的团队，在青冈栎完全成熟前，架完剩余的10几个陷阱，然后及早撤离，让人类气息消失在山林里，提高捕捉黑熊的几率。而郭熊大概得等到陷阱里有熊，才能确定出师。这时候他只能祈祷黑熊的世界没有经验传承。只是台湾黑熊的聪明世界知名，人熊斗智2.0即将在大分上演。